品冠也是我们号称的这个情歌王子，那你唱了情歌很多年了，那么在这张新专辑会不会尝试一点轻盈的东西，或者你有没有想过要尝试不同曲风的歌曲呢？有，其实在我这张新歌加精选里面，其实有好几首歌其实是很大家一听可能不见得马上就可以听得出来是品冠的那种典型的情歌类的唱法，像一切为了爱这首歌其实也是一个有一些朋友跟我讲说他听了之后没有很确定是不是我唱的这样，所以一切未来这首歌其实是一个比较有点摇滚曲风的一首歌，然后找了新加坡的 Martin 去编的这首歌，然后我还非常喜欢这个编曲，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一直很想自己能够尝试更多不一样曲风的歌曲，那比如说像摇滚的，然后或者一些比较 jazz 的一些曲风的歌，那这首摇滚的歌呢，其实它整个编曲上面很有节奏感，但是它也不会太重，然后我唱进去的话，其实刚好也可以符合到我声音能够发挥的一个编曲，然后一个这样的一个曲式。嗯，品冠会害怕被定性吗？其实没有所谓，没有，我不会害怕了，因为其实。我有时候我会想说那比如情歌王子这个封号一直跟着我，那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那我觉得我现在比较不会去想说到底我什么时候可以丢掉这个包袱，对，那我只能够想说我可以在我每次的作品当中给大家一些不一样的气味，不一样的味道，那如果能够一辈子当情歌王子，那也无常不是一件坏事，对啊，所以我觉得因为情歌还是一直被需要着，不管什么样类型的情歌，我希望大家可以在情歌里面找到更多的感动，或者说更多能够慰藉你的心灵的一些感动。是，那我们想到你通常都会想到你斯文的外表，文质彬彬的形象哦。那我很想知道就是你有没有野性的一面呢？野性啊，对，野的一面。其实我在有些表演的，其实我最近有拍了一部电影，是阿牛导演的一部电影，然后我在里面是在吹红豆冰，然后是演一个超搞笑的，我在里面是一个超搞笑的角色，对，然后我叫白马王子在里头，但是一个很刷爆很搞笑的一个角色。那其实我自己我很喜欢一些比较好玩的东西，对，比较搞笑或者是比较诙谐的东西，所以是可以在我的演出里面去发挥出来的，所以我在这部电影里面就完全让我去发挥这个部分。那你说狂野也可以说我因为可能唱了很多很多的情歌的关系，可能在荧幕上面或者在大家听到我的音乐会觉得我是一个其实超级斯文，或者说我只有这一面这样子，但其实我生活当中的我是有很多面的。对，那我们真的非常期待看到你诙谐的一面。另外一点就是你比较喜欢文静的活动，或者是你会寻求刺激？其实我活动我喜欢刺激的活动，我有去赛车，然后我超喜欢坐云霄飞车，一些很刺激的，我坐过很多很多的云霄飞车，对，或者那叫什么自由落体啊，我只差现在没有去跳那个bungee jump而已。Okay. 对，所以我是很喜欢的。那我们真的是看到这个品冠的另外一面了，看不到，但是都是我在讲，那我很希望大家能够看到，就是在那个电影里面嘛，我们可以看到诙谐的一面，对不对？那云霄飞车可能下一次你的新专再发另外一张专辑的时候，可能你可以想一想，用云霄飞车来作为宣传点或者什么一个概念哦。好，好，好。那我们再谈回你的情歌，你觉得你最具代表性的情歌是哪一首呢？我觉得是《疼你的责任》吧。这首歌是我单飞之后2001年第一张个人专辑。这张专辑我觉得因为这首歌其实也是在写我那一年的一个故事，我自己的一个亲身故事，所以我觉得《疼你的责任》这个是涵盖了很多我对于感情的一个想法，一个初衷就是不管怎么样了，就是每个人都会有缺点，那如果你爱上了一个人，你就要你只管疼他就对了，对，就是有时候爱情是没有什么理由的，也不要说什么太多的大道理，对。